佛说人间佛教，你好，我是主持人碧芝吉祥，佛法生活化，生活佛法化。今天我们聊人才，你自认自己是一个人才吗？那我们先看一下这一篇星云文章，关于人才这件事情，星云大师有什么话想说？他说啊，很多人常说人才难得，从国家到社会的大小团体都希望征求人才。然而啊，要求人才先要看我们有识才吗？有用才吗？能识才用才才会有人才。那什么是人才？自有八义提供参考。一，有计划而又能执行的人，在佛教而言就是要行解并重，所谓知行合一，才能成为福慧双修的人才。二，有信用而又懂因缘的人，信用为本，因缘为助，有本有助，自然能相得益彰，就会发挥人才的力量了。那三，有身教而又有魅力的人，外在的身教俱全，内在的影响力自然发挥，能内外一如，还怕不是人才吗？那四，有专业而又肯发心的人，专业使他具有了基本的能力，发心让他有了发展的动力，有能力又有动力，两相配合，他就是一个人才。五，有服务而又有热诚的人，服务是利人，热诚是自利，具有利他利己的精神与力量，怎么不是人才？六，有才华而又肯助人的人，有才华是他的本钱，肯助人是他肯结人缘，资本具足，人缘又丰富，怎么不成为人才呢？七，有创意而又有恒心的人，创意是求新，不墨守成规，站在时代的前端，不断更新。恒心就是有持久力，一个具备恒心毅力而又不断求新求变求进步的人，事业上能有这种人领导，何患无成。八，有人望而又肯行善的人，有人望，这是道德行仪为人所知，肯得行善，这是普利社会大众的慈心悲愿，既以众望所归，又能再行善事，这种人还不算是人才吗？其实啊，天生我材必有用，只要有好的机会、好的场所、好的因缘，给予信任、给予授权、给予鼓励、给予资本，再加上具备以上人才的条件，还怕不能有所发挥吗？古德言啊，人能弘道，非道弘人。无论国家企业乃至任何团体想要有所发展，就必须拥有人才。因此古代燕昭王广招天下贤才，重金礼聘苏秦、孟尝君后代能人异士，门下食客三千啊，以极致现代的企业透过广告刊登、校园选拔等方式征募英才，这些不都是在做人才的开发和储备吗？那身为主管的领导者，必须不为一己私利着想，能以识才之慧、爱才之心、容才之量、培才之德、用才之能来培训后人，如此啊，事业才能永续经营，经验才有阶梯传承。而我们也要自我要求，期勉自己能够做个让人赏识、有所贡献的人才。那这篇的角度呢，就是看待人才这件事情啊，是教会主管们，就是领导者们怎么去招揽人才嘛。那因为这篇的篇章我被吸引的肯定是人才这两个字，然后呢我就是倒转回来用另外一个角度来思考，那我就会倒回来看，诶，我自己的能力是不是有达到以上星云大师所说的那八义呢？那自己的执行力 O 不 OK 啊？我是不是一个有信用的人啊？有没有在身教方面呢给予人家那个专业的那个形象啊？同时我有没有抱着热诚真诚的态度去服务人群啊？再来我有没有自己自我常常提升啊？因为我觉得说要被人家重用之前，我先要回看，诶，我自己
己是不是有让自己成为人才的这个条件，这个非常非常的重要。因为常常会听到一些朋友说，哎呀，我的上司啊，我的主管都看不到我的努力啊，我的主管啊只会对谁谁谁比较好啊，他创造的业绩也是一般般而已啊，而我就一直被忽略啊。其实我们常常这样子抱怨的话，说真的啦，与其你用抱怨的时间来就是不断的就是做一个看不到结果的事情啊，不如倒转回来，用这些抱怨的时间回想自省一下，哎，我到底是不是哪里出了状况，我的企划我的执行力够不够呢，或者是我有没有对症下药去帮助主管或者是帮助老板解决问题呢，还是不断的创造问题呢，这些都是我们必须去思考的。因为很多时候我们只是往外看的时候就忘记了，哎，原来我自己其实在这个过程当中是没有把自己的能力提升上来。我觉得说听了这篇文章之后啊，你不妨去思考一下，过去的这几年如果说你是在职场上就是一个上班族的话，就是朝九晚五，然后一直就是在同一个岗位上，那当然每个人有每个人的那个人生规划跟选择啊。如果你一直在抱怨说公司没有给你机会啦，或者是得不到上司的赏识跟肯定的时候，那就先自问自己在做任何的事情跟工作上的时候是不是有一定的执行力，或者是常常工作给了你然后你就是推三推四。因为我始终坚信呢，就是只要你是人才的话，你就一定一定会被看见，一定会有被赏识的一天，只是时机的问题。那很多时候呢，我觉得说不要求别人先来肯定我们之前，我们先自我肯定，因为我们就是提拔自己人才的那个贵人。这个是我小小的分享了。这些年来我自己本身也是不断的在努力去学习说，哎，除了主持工作这件事情之外，我还可以为自己创造什么样的价值。所以我就一直在善用我的声音，可以去做配音的工作，我可以教课，我可以就是去写文案，那就是善用自己的能力的同时，其实我在帮助自己。表面上好像是我在帮助别人解决问题，但是实际上呢，我是不断的提升自我，让自己的能力应该是变得更加的强大，这样子呢就可以为人所用。好的，那我们一起来互相加油打气，让我们成为可以被他人所用的人才，好不好？我们一起学习将佛法生活化，生活佛法化。也欢迎你呢分享我们佛慧 Podcast 给身边的人，祝愿我们都法喜充满，福慧增长。佛说人间佛教。